今天是2020年12月26日，昨天是圣诞节，大家圣诞节过得愉快吧？我心里可能还是有一点这个，在北美的同事们，对不对？心里还是有一点担忧。今天聊什么呢？今天主要是还是聊这个大选。这个大选啊，这句戏到现在越来越有一点像这个悬疑剧了，有点像悬疑剧。昨天就是说圣诞节的早晨，在拉斯维尔，田纳西州的拉斯维尔街上有个大爆炸，据说有的说是那辆这个 RV 这个拖车那个车上爆炸，有的视频就说并不是那个 RV 那个车爆炸，而是其他的地方再远一点有那个录像爆炸。但是爆炸的时候呢，之前就是说这个 RV 就是不断的广播说要大家离开，15分钟以后啊，这个车会爆炸。播报了3次，最后就是引得警察也过来了，把人员疏散，然后呢，就大爆炸，也请来了那个什么，就是防爆破的那个人员，但是没有来得及嘛，因为也怕他要爆炸，正他说很快要爆炸了嘛，就没有去拆嘛，反正就是说最后爆炸了，爆炸了，爆炸力很大，一条街哇，那个场面非常吓人，据说有几十栋的房子都炸坏了。据说那个离那个 AT&T 那个公司 AT&T 公司非常近，尤其它的一个数据交换中心，一个中心，据说那个中心是藏有这个美国国家情报的一些资料档案的一个地方。后来有人在他的网站还可以看到他以前跟这个美国政府订的一些合约，就是成党他来为这个美国政府保存一些资料，因为他这又便宜又安全。所以但是呢，就是那个 FBI 马上进入，然后他们就说是什么，也许是有意的，也许是无意的，反正现在还搞不清楚，他说搞不清楚。但是确实是很多人觉得，我也觉得，就是说他可能就是说为了销毁一些证据，销毁一些证据，因为这个 AT&T 里面有很多那个证据，就是民主党一些阴谋的或者是犯罪的一些证据，就想把那个摧毁，就先摧毁多少你搞不清楚，因为警方也没说，对不对？但至少那个时候就是据说是网络都断了，有的地方停电了，那个机场那一阵都是飞机都不能够起降了，因为这个通信中断了，反正就是非常麻烦。这个举动呢，就是可能就是暴露了什么呢？暴露了民主党那边有一点狗急跳墙的意思，对不对？有点狗急跳墙，他们想把这个东西就是引到这个恐怖邪教啊，或者穆斯林啊其他的方面去，但是估计很可能还是跟大选有关，跟这个他们的那个证据有关，想销毁证据。
现在这个戏啊，演到现在，就是网上也是怀疑来怀疑去，对不对？尤其是那个梅克莱尔这个参议院大佬反水之后，更加引起大家的那个怀疑，怀疑这个，怀疑那个。现在大家也有一点怀疑这个彭斯，麦克彭斯，因为现在大家都把那个希望寄托在彭斯身上。一个，大家对这个彭斯啊，这个23日没有采取这个行动，发了一些信给那个四个摇摆州，叫他们不要认证，对不对？要他们重新认证，没有发，所以对他有点怀疑。在这之前，当然还有一个事情使大家产生了这个怀疑的心情，对不对？因为确实就是那个德克萨斯州对四个摇摆州进诉讼，说他们违宪。那个时候一时间有10几20个州加入了这个德州的这个申诉，同时总统也介入，总统团队也介入，然后有100多个这个共和党的议员也声援，但是呢，这个最高法院最后把他拒绝了，以7-2拒绝，就是说你不能够诉，因为你跟你德州没关系。这把大家弄得非常的气愤，因为这个川普推上去的3个人都是在反对之列，对不对？而且据这个林伍德他们揭发出来，这个那个大法官那个 Robert 首席法官那个 Robert 还是非常有问题，因为他在爱泼斯坦那个岛上那个有那个恋童，可能他有他的照片，他跟那个克林顿也跟那个女的其他的人在这个水里面游泳，这个洗澡，对不对？那个记录上面，飞机记录上也有这个，哎呀，也有这个罗伯茨的这个记录，但是跟他同名的也有可能，但是根据当时候那个查一些资料，就是那个时候那几天刚好飞机上他名字出现的时候，也刚好是罗伯茨是休假的时候，这时间上也能够套起来。所以这个大法官大法院不作为，见这个是个摇摆州违宪以及舞弊这些事情不作为，引起了很大的民愤。然后麦克莱尔在那个时候这个捅这个川普一刀，大家更加气愤，就简直很多人觉得简直没人可相信了。现在大家把希望寄托在彭斯身上，又觉得彭斯也不好相信了，就搞成了一个什么呢？搞成一个悬疑片，搞成了一个悬疑片，就没人可相信了。他们觉得没人可相信了。那个胡锡进就趁机骂这个川普，他说你是美国那个总统史上最蠢的一个总统，他说你到现在还搞不清楚谁是你的真正的敌人。当然这个胡锡进纯粹是个扯淡，对不对？那个雕盘侠他乱说，对不对？他要把你搞乱。但是呢，确实很多人现在开始这个怀疑这个彭斯。他为什么说怀疑彭斯呢？因为啊，就是当时候在这个川普总统上来的时候，2016年就是选上的时候，那个时候他还没有完全进入，因为他还要交接班那些东西，对不对？那个时候呢，就是民主党就搞那个费林，那个时候费林呢将军呢，他是情报搞情报的，他是拥有奥巴马那边的这个很多的犯罪证据的，所以
民主党那边要把他搞倒，据说哈要把他搞倒，搞倒呢，但是当时候呢，就是一个搞了一个那个要那个彭斯作证，彭斯说这个费林傻反，最后那一条是很重要的一条，就把这个费林将军把他入狱了。据说是有这么一个过节，而且在头几年，川普总统当时当总统的时候呢，第一届总统的时候，头几年呢，还经常流行一个，因为说从白宫里面露出的信息，说里面的人都反对他，都反对川普，那些幕僚，甚至包括彭斯，他们也合伙要把那个。启用一个法律，那个法律就是你个内部团队可以大部分投票说这个总统不能够当了，说精神有毛病不能够当总统了，投票可以把总统把他搞掉。这样的话，彭斯就会当总统了，彭斯是副总统，对不对？但是后来呢，这个彭斯做了很多事情都是在支持这个川普，对不对？所以大家都打消了这样一个怀疑。都觉得那是污蔑，对不对？因为彭斯非常的忠心，但是这个很多人还是没打消，因为这个彭斯，尤其是怎么呢？就是在有一次，就是在这个布什总统，他的那个老布什他爸爸的那个。追悼会上面，很多民主党大佬以及那些大佬，包括咱们什么克林顿之类的，对不对？都去了。不是，就是很多人都收到了一封信，就是一封信。那个信，他们看了之后，都是大惊失色。都看了，都大惊失色，脸都一下都变了。这个彭斯，他带他老婆去的，也递给了他老婆一封信，他老婆在看。彭斯当然知道他，知道大概是怎么一回事，对不对？因为他看了其他的人，对不对？接了封信时候大惊失色，对不对？他当然是知道他老婆收到这一封信，他就反正就是。好像是没看见一样，他就非常这个彭斯，反正是城府很深，对不对？他反正没做任何表情，就是看了他老婆看了之后也大惊失色，对不对？所以从这个时候起呢，就有人怀疑这个彭斯啊，更加怀疑彭斯可能跟他们是一伙的，因为这个彭斯就是按网上的一些说法，就是说彭斯可能是。布什那一线的，对不对？是布什家族那边派过来的，他是布什那边派来的，而且，就是说，据说那个当时这个川普选总统初选的时候，他胜利之后，最后共和党，因为他是外面的人，对不对？共和党要给他当这个总统的话，就要他。筛给他一个总统人选，在这个川普的总统那个人选里面呢，当时他自己有列了一个名单，上面没有彭斯，最后就是麦克奈尔把这个彭斯筛进来的，最后麦克奈尔跟他做妥协，可能是就是说你如果要加入我们共和党，代表共和党要我们来支持你选总统的话，你就要彭斯来做你的副手，这样我们就支持，对不对？最后他就。川普就同意了跟他搭档。事实上，这个彭斯很不错的，就是说从他的能力来说很不错，口才都不错，而且到目前为止，只有两件事情有一点狐疑，对不对？其他都做得还可以，对不对？还可以。有些狐疑呢，一个就是说前面那一阵子，就是和有人全说他要推翻这个总统，要内阁。要投票把这个总统把他搞掉，对不对？那个很多人最后认为不可能的，没那么回事，是污蔑，对不对？
然后呢，又在那个布什，那个老布什那个追悼会上面那个事情，对不对？接了一封信的事情，对不对？然后23号，他应该发信，他没发，发给那个四个摇摆州，叫他们不要认证，对不对？也没发，所以很多人就怀疑这个事情，就怀疑他，怀疑这个彭斯就怎么样。但是这个彭斯就在前几天那个美国转折点上面一个大会上，对不对？川普的儿子也参加了大会，在那个大会上，他好像还可以理直气壮的，对不对？他理直气壮的，就是要把所有的合法选票要上入，对不对？非法的要全部扔掉，非常铿锵有力。但是呢，好像还可以，这不像那个巴尔，对，那个巴尔最后反水，大家也心里也是形成这个悬疑片的一个心理基础之一。巴尔最后也反水了，对不对？巴尔不去调查，要是巴尔早调查，对不对？这么多这个违反这个宪法、违反这个选举法的事情，他没有调查，对不对？搞得现在很被动。巴尔，而且说根本不用，这个很好，没事情。所以是非常的，所以说大家心里也感到好像没人可信了。现在就是彭斯有人都不信了，这个林伍德他们说彭斯点名说彭斯就是他们就是要打击的，就是那个大量的宏观要照到那些犯罪犯身上。那罪犯他就是这个奥巴马呀、比尔盖茨啊之类的，最好是彭斯。就说到彭斯身上去了，还有那个 DOJ 也说逮捕彭斯将是一个最大的那个惊人的事情。这个名，所以呢，这个啊，对彭斯也不了，但是我觉得这个彭斯嘛，我说啊，现在这个选一句，我。从我的观点来看，我的现在直觉还是什么呢？我觉得川普这一面，就是说不管怎么样，就是我以前我曾打个一个比方，就是说两个帮派在那个赌博，不是有很多人说愿赌服输，对不对？我说两个帮派赌博，经常在一赌博还可以，对不对？双方都遵守规矩。但有一次呢，有个大派有一个小帮派，大帮派什么的，他是有枪有什么的，什么都有，对不对？人也多。这个小帮派呢，他有其他的东西，可能是劝通那个裁判。这一次呢，他就作弊，把这一次赌注最大，把这所有都压上来。但是呢，小帮派作弊，把钱要赢过去了，他就说他赢了。但是呢，大帮派把这个小帮派的那个出老千的证据抓住了，但是裁判也帮着这个小帮派说没有，对不对？这个裁判就包括法院啊，包括这个报纸啊、媒介啊，对不对？但是大帮派抓住他的证据了，这个小帮派，我就说大帮派这个头是这个川普，小帮派头是这个拜登，这个拜登能够把桌上的钱都拿走吗？他出来老钱拿走吗？这里大帮派抓住他的证据的，手里有枪的，对不对？这是不可能拉走的，是从常理来说不可能的。所以从这一点说，我是觉得就是说，不管川普最后怎么样，他是不是最后当上这个总统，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这个拜登是当不成的。这一点我是一直保持这个信心。就是川普是不是最后通过合法的途径再拉到这个总统的位置，或者采用其他的手段拉到这个总统位置，那个到时候再说。但是至少这个拜登是不可能拿走的，他不可能胜，这是不可能。但是因为川普也还牵涉一些事情，说不定他被谋杀了，对不对？我希望，当然我希望他不会，对不对？我希望川普还是赢，因为川普在某种意义上代表了，目前是代表了正义，对不对？
要是川普完全输了，那边过来了，这真是暗黑世界，对不对？非常的遗憾的一个事情。但是现在这个连这个彭斯，大家都去怀疑了。好，你怀疑彭斯的，有很多人让你怀疑这个林伍德啊，但是你怎么这？怎么有人相信你呢？有的人说，对不对？因为你吧，几次都跟这个川普不合拍，对不对？要这个选这个选这个那个两个共和党的参议员的时候，你要大家别去。但是呢，总统就川普总统说，别听我的朋友的 ，Don't listen to my friend。他要大家去投票，对不对？这个跟总统不合盘。还有一些，还有说那个麦克本斯，对不对？他点名这个说麦克本斯不和副总统彭斯。在现在这个关键的时候，不管怎么样，就是说彭斯，我们还是要给予一点希望，不能完全靠他，但是要给予一点希望，至少要给予一点希望。现在还没有，他还没有反啊，对不对？还没有反啊。当然，这个可能性反的可能性有，或者就是他不反，最后也救不了，这也有可能，对不对？但是至少现在还没有啊。说不定，即使这个彭斯是这个布什那边的人，或者是任职在这个福林那个上面。那个事上面做了一些错事，但是他突然反省了，觉得那个民主党那边搞得不行，对吧？那样搞不行，我们还是要这个自由，要民主。他反省过来了，最后他月六是挡在那里，一斧当关，万斧莫开，把那个事情把它推翻。这可能性还有没有呢？还是有一点的，有一点，多大呢？小于50%，我只能说是小于50%。但是说有没有，有，还有这种可能性，对不对？所以在这之前，你还不能够完全去把它激发它，对不对？说不定他反悔了，或者良心发现，或者他本来就不是像你说的那样，他是个坏人，他本来是个好人，对不对？他是那边出来的，也还是有好人，对不对？不，他这照样不信不听那个。不是那边早就不听了，对不对？你所以就是很难说，这个事情真的很难说。所以呢，你说不这个林这个彭斯你也不信了，那么林伍德有的人说那怎么一定要信你呢？然后他认知这个林伍德认知说过，不管你这个川普总统你去不去反，对不对？如果你不反，我们去反，我们不管你了，对不对？我不是忠于哪一个总统的，不是哪个，我们是忠于这个民主制度的、自由的，对不对？好像就是有一点，给人感觉好像粗感，有一点好像逼迫人的感觉，对不对？逼迫这个老川的感觉。也许他是跟这个川普是唱双簧的，对不对？还有人说那个。鲍威尔也靠不住，因为他跟川普总统路数也不是一样，跟林伍德也有一点区别，对不对？那你搞得大家都怀疑了，这就是说这个悬疑片，对不对？一个这个不对，那个巴尔反水，康奈尔反水，对不对？最高法院人反水，对不对？搞得人都不相信了。好，然后最后民主党再来一个给你推出，通过其他的乱七八糟的渠道，对不对？推出一个剧本，就最后一个怀疑的，还你还怀疑人呢，就怀疑这个川普。你说川普是什么？是这个俄罗斯的间谍，说这个川普曾经在很久以前90年代的时候，那个时候他是房地产这个房地产这个商嘛，对不对？
他想去这个俄罗斯去投资，然后那个时候是普京的师母接待了这个川普。川普旅游了很多墨西哥很多地方，从那个时候他想去买一个饭店，就是这个红场对面那个很好的饭店，但是因为这个社会主义国家嘛，对不对？那个时候好像还没有过来嘛，反正好像搞不好80年代，搞到90年代也以前啊，80年代可能80、90年代那个时候，就是好像他还没有这个私有制嘛，那个时候还没有私有制，还不能够完全买下这个主权，反正就最后这个川普觉得这个划不来，对，划不来，他就不干了，他走了，所以这个民主党就怀疑川普是俄罗斯干爹，说这个普京他们抓住了川普总统的把柄，还有一个。这个民主党怀疑这个川普的一个地方，就是说，他们民主党在16年的时候，本来他们觉得他们完全有把握，就是说躺赢，所以那个时候，这个克林顿、希拉里认为他肯定赢，那边人全部认为他赢，因为他们以前一直就是搞作弊的，对不对？尤其是利用这个那个投票机制来作弊，肯定赢的，没问题。但是据说，反正就是里面放出来一些信息说，这个有高人把这个在选举的时候，突然把这个民主党他们要作弊的那个软件，把他们给 disable 了，把它搞瘫痪了，就是把使他们不能够作弊，那个机制不能够作弊，这样的话他没做作弊没做成。最后，川普又上来了，就上来了。所以，他们那个时候，民主党那个时候，坚决要调查这个川普，这也是他们的一个心结。他们真的怀疑这个川普可能是俄罗斯，说不定是俄罗斯科普那边人把那个民主党那些。要作弊的那些软件，把它不能够做了，对的，功能把它消掉了。但是这个事情究竟是不是呢？这个民主党那边现在就是想把这个原因就要搞一搞了，搞彻底。他认为好，我们现在你所有人都怀疑了，现在要怀疑了，就怀疑到老川的头上来了。所以说老川，你才是真正的最大的反派。你是俄罗斯的这个间谍，但是呢，也许，对不对？你不能够否定，你也不知道，对不对？就是说，是不是这个普京那边抓了这个川普的一些小把柄之类的？但是我相信，有一点我可以相信，就是说，川普他是真心的，就是对这个社会主义这一套要进来了，威胁到民主制度，对不对？以及对这个穆斯林的入侵是反感的，是要反击的。他是想改变这个制度的，使它变好的。这一点我非常相信，对，这一点我是相信的。但是现在确实就是有一点，就是说川普。他足智多谋，对不对？非常有勇气，非常有正义感，而且非常的勤劳、正直、善良。但是呢，就有一点，现在我一直就是说，他这个展示他的魄力的时候比较少，就是说没有多少，还没他看出来。比如说，他跟那个民主党在第一任的时候，他可能是把第一任作为一个预备式的总统，对不对？他想在第二任才真正的干大事，所以第一任那个民主党那么搞他，他都没怎么反驳，对不对？没怎么就是反抗，没怎么采取行动，对不对？这个他可以像这次选举之后，他把那个国防部
把他抓在手里，把他换掉了几十个人，对不对？他为什么当时不去发搞一点魄力，展示一点魄力，把这个司法部也抓在手里，换一批人呢？他就没干，对不对？他没干，就是说他展示魄力的，就是把这个公安部抓过来，换了一大批，这是展示魄力。但是其他的魄力还没有展示出来，我相信他会有，我相信他会有雷霆行动。但是到目前为止已经 很晚了，确实旁边人看着是有一点着急，但是我相信他应该最后有行动，而且现在正在这个圣诞之后正在慢慢在做，正在做。现在也流传，网上流传说什么那个情报众议院情报委员会主席那个西府在机场被抓了，是不是真的不知道，网上流行的啊，有的人是说这个克林顿被抓了，还有说这个佩洛西被抓了，那些东西的是不是不知道，那是网上说的。但是呢，就是说川普，我觉得虽然川普现在呢，从法律这一方面看，一个就是在这个1月6日这一天，就是彭斯看能不能挡光，还有确实还要寄希望在这个高等法院。本来说嘛，这个法律的路走的基本差不多了，但是那至少还多少有一点。这两条之外呢，就真的也没多少，这个就是极少极少的法律上的那个可能性比较少了，那就是有其他的办法了。其他办法现在最近这个参众两院就通过一些法案，对不对？包括那个救济法，包括那个国防法，那个救济法国防法之类的都是几千页，五六千页，里面还塞了什么就总统不能使用平反法，还是被细心的人看出来的。那个叙困法，为了解决这个救济这个新冠肺炎的那一个法案，那个非法的人员、非法入境的人员、非法移民，每个人有1800块钱一个月。但是呢，真正的美国公民，600块钱一个月。然后呢，就是那些参众两院的人，每个人都加薪，好像加薪5-6万。加薪5-6万，然后是这个，就是 window soft 微软，给微软也3个亿，然后给什么那里几百个亿，那里几千个亿，那里多少亿，外国的 IG 的什么乱七八糟的地方，缅甸的大傻逼。撒到国外去。这个法案本来是因为大家生活不行嘛，对不对？因为这个受这个新冠肺炎影响，大家不好生存，对不对？他散到国外去，散到国外去，很多就是实际上他是在个分装，他要支持这个，因为有些人在帮助他，有些人他要拉拢，对不对？到国家大傻逼。然后在那个法案里面就限制这个川普使用平反法，然后呢，反正就是说，对不对？就是最后川普把他给废了，否定了。现在他们想继续投，想投个2/3，这个川普否定也没用，想使他的变成法律。这个事情究竟怎么样？有两种说法。一种说法就是说，本来就是说一个法令通过之后就送给川普，送给川普呢，川普否定，你回来再投，你冲过了这个2/3的那个票的话，就不管川普同不同意，他都成功了，就是法律，川普必须执行。
但是现在又有人又有一种说法，就是说川普可以利用一个什么，或者口袋棋，就是说把它塞到口袋里延期，就是他不能够通过，就是然后呢，这一届议会好像是众议院是不是1月3号就可能完了，就等下一届那个众议会，对不对？再来投。据说有一个这样的，究竟怎么样搞不清楚，反正这也是个很玄的一个事情。所以搞的这个悬疑片，搞得大家都是人心惶惶。但是现在总的来说哈，实际上就是说民主党那边是狗急跳墙，现在他们是非常的害怕，这边呢是有一点担心，但是在悄悄地在干，在前进。也许是川普放长线钓大鱼，给你一个舞台让你表演，对不对？露出来，不然的话我怎么去抓？我知道谁去怎么样，这人一直跟我还挺好的，我怎么去抓他呀？怎么去那个，对不对？但我又知道他是这个生果的，对不对？所以也许给你一个舞台表演，对，他把自己取如这个出于一个弱势，一个绝境，把自己逼到一个绝境上，好像是一个绝境，对不对？就他来进行反击，把这个一锅端。但实际上很难，就是说他即使，我觉得他即使就是下一届获胜之后，后面至少还要，我说至少还要另外一个总统，比如说彭斯现在有点怀疑，对不对？至少是彭佩奥，对不对？或者彭斯良心发现，对不对？他也变好了，对不对？彭斯这执行大致是川普这个就是维护这个正义这条路线的话，再搞8年，这个川普再搞4年，然后后面再搞8年，彭斯或者彭佩奥他们再搞8年，这样的话才可能把美国真正的再走上轨道。然后希望在川普下一届4年之内搞掉那个最大的那个黑社会组织，对不对？最大的那个黑社会组织，希望如此，对不对？希望这个结局是这样。好了，今天说的，谢谢大家。喜欢我的视频，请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大家。